欢迎回到月月读书。在上一集的节目当中呢，团队经过漫长的行驶，走过了落基山脉的冰原大道和号称世界上最危险的阿拉斯加高速公路。而接下来呢，我们就将从这个玉空地区著名的淘金小镇 Dawson City 出发，进入一条通向北极圈的 Dempster Highway。北极圈方向走了，然后呢，我想还是借这个机会吧，出发之前带着大家呢去这个非常有意思的这个小镇，就是 Dawson City 嘛，先去转一转啊。但是有一个小问题啊，就是因为这边受这个，因为非常靠北嘛，它受极夜的影响，所以它现在天呢还不是很亮，还是很黑的。大家可以看到这路灯啊，大概日出的时间呢是要在10:50左右，反正咱们就现在就去看吧，抓紧时间吧。说这个小镇有意思呢，就是因为啊，大家你别看现在啊冷冷清清的，也没什么人，但是在100多年前，那么在这个地方啊发现了黄金，然后呢，无数的人啊就蜂拥而至。那么大家要知道啊，这可是在北美地区啊高纬度，就是这已经北纬64度了嘛，那么已经是条件非常的恶劣和非常艰苦。大家可以看到这些房子了吗？这些房子都是100多年前建的，可都是当年那些淘金客们建的，不是现在的这个。所以，这个100多年前这个镇子什么样，现在就是。严格意义上来说啊，现在这个 Dawson City 呢，已经算不上一个城市了。因为现在的人口呢实在是太少了，但是在淘金热的年代呢，这儿可是北方最大的城市，也是一个充满了混乱和狂热的法外之地，汇集了无数怀揣着发财梦的探险者。大家看到这个房子了吗？很有意思啊，就是歪了。在100多年前，当时呢他们来这边淘金的时候呢，最早盖的那个房子，因为当时还不了解这边的这个特性，就是它在涌动层的上面，它还有一层叫做溶洞层。那么当溶洞层它每年呢它是会化的，然后它会在冻上，所以在这个溶洞层上面它盖房子呢，如果它要没有打地基的话，或者说我们说打那种桩子，就是类似于高脚屋一样的话，直接要盖在上面的话，它肯定就会变成现在的样子。这些歪曲的房子呢已经成为当地的一景了，据说呢其中有一个房子被修复了，结果呢反而没有人喜欢看了。而在镇子的旁边呢就是大名鼎鼎的玉空河了，这条河流呢发源于我们之前走过的落基山脉，一直流淌到阿拉斯加的入海口。我身后这条河啊就是玉空河，然后这个 Dawson City 这个镇子呢就在这个河的边上，然后这个玉空河里面呢就是很多这个淘金客在那儿淘金的这条河，说不定你现在下去也能捡到一个小金块。实际上呢，在那个没有陆路交通的年代呢，前来淘金的人是需要通过海运到达阿拉斯加，然后沿着这个玉空河呢一边走一边去挖掘河床当中的金子，是那种吃尽苦头然后再一夜暴富的方式。因为在100多年前啊，可没有什么这个阿拉斯加高速，所有想来这儿的人呢都是必须要坐船到这个位置，然后这艘船呢就是当时的那艘船啊，运很多淘金客来到这儿的这艘船，只不过呢现在是被稍微的粉刷刷新了一下。然后当时的这个叫淘金啊，不叫采金，而是说从这个河里呢去把这种从矿床上自然脱离出来的这种小金块给发现，就更像是寻宝，而不是说像现在这么一个像工业化生产或者说工业化开采的这么一种方式。你们有没有印象，在电影里当时就是
很多人站在一个河床里，拿一个类似于笸箩那样的东西在那儿，好像在筛沙子一样，然后突然间嘣，哎，捡出一个小金块。然后这些人呢，当时来到这儿，就在这种哎非常大面积、非常条件恶劣的这种原始森林里，去慢慢的实现自己所谓的这个叫淘金梦吧。然后逐渐也就建立了这座城市，因为来这儿的人越来越多。从外表上来看呢， Dawson City 在今天那应该算是一个非常宁静的山中的小镇，但它仍然保留了很多荒诞的文化。就像我们前一天晚上就体验了一下当地非常有名但是非常奇怪的，就是用人类冻掉的脚趾头泡过的鸡尾酒。在淘金时代啊，有一个船长，个性呢就是非常的鲜明，然后品味呢也是非常的奇怪。有一天呢，他发现了一个类似于脚趾的东西，他觉得这个东西用来泡酒肯定有意思，所以呢，这哥们就把这东西就搁在他的这个酒杯里了，他就调了一杯鸡尾酒。据传说啊，这位船长老兄呢是在一个破船舱的泡菜坛子里发现这个脚趾头的，所以呢这个鸡尾酒的名字呢就叫做酸脚趾了。而且呢他还规定每个客人只许碰不许咬，否则呢就要罚款。不过呢后来还是被一个人给咬坏了，而现在这个呢是后来有人捐赠的。 You can drink it fast, you can drink it slow, but your lips must touch the gnarly toe.Chen, are you ready? Yeah. Here we go. Cheers. Whoa. And there you go. That's how it's done. Chen, congratulations. Thank you. Welcome to the club. Woo! 我碰到那个脚趾头了。You can drink it fast. 但是它不许我舔。但现在你要让我知道那个脚趾头什么味儿。不甜我怎么知道啊，但我居然用嘴碰了一个脚趾头，在我喝酒的时候，我当那个酒是在消毒好吗？然后看他。Oh yeah. Yeah, there we go. Congratulations. Thank you. Welcome to the club. 实话实说啊，这个酒虽然听起来非常的疯狂，但是这个脚趾头呢经过长期在酒精里这么泡着消毒，应该啊理论上已经没有任何卫生问题了。而且单论这个酒的味道呢，还真的是一杯调配比较上乘的好酒。更有意思的呢是它的基酒，它的这个基酒的名字呢叫做御空杰克，御空呢指的就是这个御空河啦，而这个杰克呢则是一位影响力巨大又饱受争议的跟这个马克吐温呢齐名的美国作家杰克伦敦。大家可以看到，就我手指的这个小木屋啊，这个就是杰克伦敦当年他住过的屋子，甚至上面还有一些木材啊，就是当年杰克伦敦亲手放进去的，他当时盖这个房子，他亲手盖的。那么杰克伦敦呢，他这些伟大的作品啊，主题都离不开什么呢？北方，寒冷，远离城市，然后呢，就是那种内心中那种野性的呼唤啊，就真的是。就是看完了以后让人就是那种热血沸腾，就是想投身到那片天地中去。杰克伦敦所创造的文学呢离不开他漂泊的生活经历，而在御空河淘金呢更是他重要的灵感的来源。实际上啊，御空河阿拉斯加呢就是北美人心中遥远的边疆，大概呢就类似于我们心中的西藏。这一带呢远离人类文明，更多呢是大自然的无情。那么我们接下来就要正式出发，从这条 Dempster Highway 呢前往更加荒蛮更加未知的北极圈。我们开了那么远，终于是到这儿了。为什么要到这儿？因为这个 Dempster Highway 这条路是整个加拿大唯一一条通向北极圈的路。这条路呢是40年前开通的，你受得了吗？是的，唯一一条。而且呢，在这个季节啊，它经常会有暴风雪导致封路，所以呢，今天呢，我们运气非常好。然后这个大家能看到 road open， 对吧？还有一个多小时，天就又黑了，所以我们得赶紧走。对，赶紧，就这样，你赶紧。
这条 Dempster Highway 呢也叫做 Highway， 但它路面呢比这个阿拉斯加高速呢还要糟糕。阿拉斯加高速呢再怎么说你也能见到一些路面，而这条路啊就纯粹是雪路了。不过这条路呢倒是比较清静，路上几乎没有什么车，所以在有天光的时候呢还是能够保持一个比较高的车速的。这就是加拿大所谓的 highway， 你受得了吗？连柏油都没有 highway， 哎，怎么说呢？也就看在我现在车速还能开到100甚至120公里每小时的这么一个状态，不然的话，这所谓的 highway 确实有一点对不起观众啊。但是这个路面很明显已经不是铺装路面了，就是这种有一点小搓板，然后有一些碎石的这样的一个路面。由于玉空北部非常的偏远啊，所以这一带呢就已经没有路网了，只有这么一条孤零零的交通线连接着 Dawson City 和一个叫做 Inuvik 的镇子。那么呢，我们计划行驶两天，第一天晚上呢住在北极圈旁边一个叫做老鹰平原的地方。那么的低，那温度一旦不是那么的低，就有可能说明前方有可能啊会有暴风雪。问你个小问题，就是在北极圈这个来之前，你有什么最想完成的愿望？谈不上愿望啊，主要是想过过瘾。因为之前呢，我是在南极的这个龙尼冰架上面的这个海冰上面我折腾过。开着606一通撒欢，那这次既然来北极了，那必然呀，我得到这个北冰洋的海冰上去折腾折腾。你呢？我是想看看，比较俗的，我想看看北极熊，但是要看现在这温度，我就担心，两方面啊，一方面是如果要真是像你说的，真结了冰了，能跑车了，那我估计北极熊也都拉家带口去打猎吃海豹去。但是如果要是现在这种温度的话，我估计海冰可能冻不上吧，可能我能看到这北极熊的机会会大一些。一路上相安无事，大家呢就这么一直赶路，而两个小时之后呢，天又黑了。我们曾经在南极听到过极夜带来的这种过冬综合症，而现在呢，随着纬度越来越高，阳光呢也越来越少，大家的心理上呢也已经有了一点点的变化，那就是越发提不起精神了，干什么事呢都没有什么心气儿感觉。现在还有个小遗憾啊，就是到现在为止我们还没有看到过极光，这个是让我挺郁闷的一个事儿，就是没有之前我们在冰岛看到那种非常漂亮的那种大规模的极光。我记得昨天晚上还是前天晚上我们看到过一小条啊，但非常的不过瘾啊，非常的不过瘾。现在呢是在一片雪雾里面在行驶，大家可能看这四周是吧，黑了吧唧的，可能以为我们这儿都开的挺点了，可能深更半夜了，实际的不是，实际现在刚下午4点多。那么由于这个雪雾呢，所以再加上这么黑的天儿，就让人开着就有点就嗨不起来，你知道吧？那么大家可能会觉得说，那为什么不下去呢？对吧？这个夏天来，两边的景色也看得见，天呢黑得又晚，对吧？让人也很开心。因为如果你要夏天来的话，那它就不是北极了，就完全不是一个概念了。一句话吧，就是虽然开着有点让人觉得乏味，没有什么太多的那种景色，但是这才是真正的北极。这个咱们住的这个地儿，就跟你去那个南极的那个营地有非常类似，它就是一个大车店，
啊，等于是专门给这个往来于鸡圈和这个怎么说，就是这边的这个大车司机专门准备的一个营地。简易房，简易房。就你的个人的这种感觉，你喜欢鸡肉还是喜欢鸡翼？我看你那个南极天天的那个从车里头把那眼罩一摘，然后那种发自内心的那种无力，那种烦躁，那种焦躁，那种说白了吧就是睡不好，然后呢下床火，我就在想，哥们儿你真的太不容易了。原来你这么享受，我理解错了。拍摄专业的时候，我也希望是第一种。虽然睡觉睡得很难受，但我随时都拍。但是现在一天就2钟头，拍什么呀？拍什么呀？说起来啊，也挺有意思的。去年这个时候呢，刚好我是在南极内陆去体验了极昼，觉得呢太阳天天在我脑袋顶上绕来绕去，十分的让我烦躁。但现在体验了几天极夜之后呢，真的开始怀念太阳了。到了这儿啊，寒冷是从身体到心理上来了个透彻。虽然看起来气温好像跟我们在东北呢是差不太多的，但是这儿几乎全天都是稳定在最低温度的，没有什么变化。车里呢也绝对不会有那种冬日暖阳带来的惬意。Dempster Highway 上呢，只有没完没了的黑夜和我们这么一支孤独的车队。哎呀，终于看点光了，开心了！欢迎大家来到著名的老鹰平原。一路开到下午6点啊，我们终于是到达这个老鹰平原了。这儿呢就是几百公里无人区当中唯一一个提供油料和食宿的补给点，甚至有些来过这儿的人啊将它戏称为龙门客栈。这儿呢也有一道关卡，如果前方有暴风雪的话，那么这个关卡呢就会封路，禁止前进。看我们这后备箱门了吗？现在我已经打不开了。其实在路上的时候我想去开这个后雨刷器就已经开不了了，没有反应。然后后来我用手摸了摸，基本上都已经给冻瓷实了。这个手现在我想抠这一发已经抠不出来了。但是现在还有另外一个问题，就是因为甩了有太多的雪冰，然后这个车本身里面还有温度，所以它就会化，然后再加上现在室外已经零下十好几度了，所以现在整个后备箱门冻上了，这好尴尬呀。妈，哎呀，得这么抠，开了吗？但是现在待不住，因为上面全是冰，自动的，你受得了吗？所以现在我准备再摔它几回，然后把这个冰给它摔掉。哎，现在就轻多了，行，现在可以正常卸车了，我的手已经冻得很麻木了。收拾完毕，大家呢就住下休息了。本以为无聊的一天呢又要过去了，然而就在晚上11点的时候啊，我们一直期待的北极光终于是如约而至了。大家的运气啊还算不错，今晚的这个夜空呢比较的明朗，云并不是很多，所以极光呢还是非常赏心悦目的。不过啊，极地的气候变化太快了，就在第二天一早呢，大家就接到了暴风雪的预警。工作人员跟我讲啊，他们接到前方的那个路况通报，说未来2个小时将会受到天影响，将会封路。这当时还未这样一封的话，我们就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出发了。收到，收到，抓紧抓紧，因为我听昨晚上他们说上一次封闭是封闭了整整2天，抓紧抓紧。现在这个我看路牌是 road open。匆匆上路，我们接下来呢就要进入北极圈了，然后直接驶向下一个目的地 Inuvik。咱们大概还有个40公里吧，就应该能进到北极圈了，然后在那儿能看到那个标志，然后咱们今天的目的地就是那个 Inuvik。 没错没错，这个 Inuvik 呢它就是因纽特人的，通俗说咱们叫爱斯基摩人吧。
当然这个可能是有点不尊重人家，就是因纽特人他们的这个生活聚集地。对，没错，因为那个以前我们总是说爱斯基摩人，爱斯基摩人，其实爱斯基摩人是直接翻译过来叫做吃生肉的人，这个其实是特别对于他们来说不尊重的一种称谓。不过现在啊，他们也已经是摆脱了原来的那种传统的那种生活方式了，跟现在我们其实一样。不过也是挺期待的，想看看他们现在是什么样。因为这个极夜的影响，反正天亮的时间啊不多，所以我们还是先踏踏实实的，是吧？先赶路吧。这个现在我这儿还是有点这个犯困，精神头还是有点低。行驶出半个多小时的时间，大家呢距离北极圈已经很近了。那儿呢有一个非常具有纪念意义的标牌，不过啊，就在我们的摄影师准备要好好拍摄一下北极圈的时候呢，突然发现了一个问题。郑哥，跟前面停一下车啊，跟前面停一下车。怎么了？怎么了？昨天用过吗？不是啊，昨天晚上我们去拍极光了。我们找不到的呢，是一个焦段可以达到300毫米的镜头，在北极圈附近啊。如果真的是看到北极熊的话，那就要靠它去远距离的拍摄了。但是我们把车上的东西都翻来翻去，仍然是没有找到它的影子。那看来这个镜头应该是落在旅馆了。那这么着，那个咱们现在走了多远了？现在咱们走了半个小时。早上出发的时候呢，旅馆的人通知我们大概在11:30的时候道路的入口呢就会封闭。我们大概计算了一下，现在回去呢应该还来得及，时间不等人，大家决定马上调转车头返回旅馆。回去取，赶紧回去。我这收拾东西，赶紧回去取。不过还好啊，就是因为咱们现在出来的时间还没有太长，所以打一来回呢还来得及，就是能赶上说在封路之前再回到这个海位上。不幸中的万幸，抓紧。我跟你说，就怕这丢三落四的事儿，就怕这丢三落四的事儿。我们每一个地儿就都会过。停一下车。我杵边上雪堆里了，我现在动弹不了了。你太快了，李总，我咱真没那么着急。咱们回来吧。你先等我回来，我回来。这门开不开？开不开？顶着雪呢。从那边呢？哎呦，瞎着急。还行，应该人没什么事儿。我现在赶紧去看看。拿绳子吧，雪有点深了。哇，这个没事，先试一下吧。要不然你呀，这么着，你先别脱了，你现在赶紧往回走。我在这等着你，你先待会儿拿完镜头，然后回来再进来这路，你再慢慢救我，行吗？快走！我的意思是先把你拽出来呀，先走，快点，你赶紧，我回车里等着你，你快点，赶紧把那个镜头拿过来，咱们赶紧。哎，瞎着急，你路上别开那么快了啊，注意安全啊。就是太着急。其实我们现在啊，打一个往返大概需要一个小时的时间，就不是那么着急的一个小时的时间。结果这一着急，好，因为刚才他甩起的雪雾太大了，再加上我可能确实也有一点走神啊，在这儿呢我就稍微滑了一下，转了一下，等于这儿我车尾一甩，我车头的这个惯性的方向一下就杵这个弯心的雪堆里了。我也别怪别人了，反正这是怪我开的问题。等着吧，等着。
这个位置呢是一个弯道，按理来说呢还是比较危险的，不过车辆目前的状态啊已经是脱离了这个道路了，而且这条路上呢也几乎没有什么通勤的车辆，所以短时间停在这儿应该也不会有什么太大的风险。咱们呀现在也别闲着，把能准备的东西先都准备好，待会儿李总回来呢直接就一蹬我应该就能出去，这问题不大，因为这毕竟是雪，它不是说泥坐在里头了，我把这个绳什么的都准备好。我靠，我的手啊好凉啊，现在外边得有零下15-16度。OK， 哇，行了，上车兄弟们，等着吧，别在这冻着了，上车。我现在开的快是因为11:30钟就要封路了，所以我这个是在能够把控的这个情况下，我速度相对来说要快一点。现在11:00了，反正如果没什么特殊情况的话，他们应该已经是进到这个封路的大门里头了。希望他一切顺利吧，就别那么赶了。现在时速是100，马上应该就要到。看这路牌越来越多了。对，你看前面灯光了，到了。现在路还没封，咱们赶紧回去救他们去。能抽抽，怎么了？你们回来了吗？啊，行，太棒了，太棒了，那快点，快点，快点。那个镜头拿完了吗？镜头拿完了。你们现在已经进了这个封路的那个大门那儿了，是吧？顺利的进来了，路还开着呢，是吧？我们到了啊，我们马上就到了。让您快点，还因为冻不行了。哎，冻不行了，总比喊你们喊不着声儿强。待会儿蹬的时候，所有人都躲开点啊，躲开点这个惯性的方向。往前，停停。这个要比那个金属的就要方便多了。对，扔了就完，咱赶紧走，因为这儿是弯道，很危险。赶紧上车，走。成功的拿回了镜头，救出了振哥，然后向因纽维克继续进发。不管遇到什么问题，从来没有说把另外一个人扔在路边荒郊野岭的，然后我们另外一个人去那什么的，这是第一次。你好，李总，这都 OK 吧？刚才我稍微有点着急，稍微有点着急，是吧？就也甭急了。
再加上情绪也都不高，咱们平平安安的比什么都强啊。经过三番两次的折腾啊，终于是再次前进了。现在呢是中午12点，天空呢已经有一些光线了，那么我们呢也很快就要进入到北极圈了。我这周围的泡子尤其是往右手边看全白。Arctic Circle，现在咱们就是已经在北极圈的这个界限了。对，然后北纬的66度33分。是，你看这个地图，对吧？对，现在已经到这个就在这儿了。太牛了！北纬66.5度，对，就是这个位置。然后有一个小问题，虽然现在是中午12点，对，但那天儿，对，因为不是说了吗？他们那个通报了，整个你看，这个今天将会要封路吗？整个有这个暴风雪，你看，您看到吧？反正快一点，但因为从这儿咱们再走，大概到1点多2点的时候，天就又该黑了。没错，现在我们就得抓紧赶路了。哦，我们进北极圈喽！第一次来到北极啊，小伙伴们呢自然也都是情绪高涨了。不过大家呢也都没有掉以轻心，前方这几十公里的地方呢就是一个很大的风口了，也就是暴风雪经常光顾的地方。小心点啊！为什么呢？因为你看，现在我们已经什么都看不见了。我们即便开着车，即便呢有着这个氙气大灯，你看这个能见度非常的低。一路上呢，我们运气还不错，没有再遇到什么意外，平稳地行驶出1个多小时的时间之后呢，大家就通过了这个山口，应该不会再受到暴风雪威胁了。我们刚刚过了那个风口以后啊，整个能见度豁然开朗。好像是特意来欢迎我们，现在在我们的车头正前方一片祥云，金色的祥云。没错，也就刚刚才感觉出来。这简直是太暖和了，这太超出我的这个想象了。现在我们车外的温度是-4度，我们可是在北极圈里面，太让人不可思议了。如果我不是亲身在这儿，我真的不敢想。我认为-4度就是，我觉得才应该正常。我觉得你愿望肯定实现不了。这种温度，北冰洋都不可能冻上。不好说，因为咱们还得继续奔北，大概按现在算，也还得600多公里呢。所以我觉得这个区域的温度代表不了那个区域的温度。这样吧，郑哥，咱打个赌，如果北冰洋没冻上，你跳下去游泳；如果冻上了，我给他凿穿了，我跳下去，我游泳，行吗？我不跟你打赌，你老吹牛。逃离了暴风雪的范围呢，所有人的心里总算是踏实下来了。而更令人高兴的呢，是远处的云层逐渐散开了，阳光呢照射了过来。虽说只是一种日薄西山的状态啊，但是对于我们所有人来说呢，已经是弥足珍贵了。这种天象我这还是第一次见，真的，以前不管是在哪儿我都没见过这么奇怪的天象，看似有云但是又看似蓝天，然后看似晚霞但是又看似朝霞，
让一切都那么的混沌，一切又是那么的朗朗乾坤。不是，这不是跟内蒙那个差不多吗？现在这两边有点文化吧，兄弟，这能一样吗？这怎么叫这叫什么蓝呀？这叫，这是我最喜欢的蓝。这个蓝它是有科学的这么一个学名的，这个颜色叫做极昼蓝。你除了在这儿，你别说你看不到。大哥，这边极夜。对，差不多就是这意思，叫极夜蓝。对对对。闭嘴就行了，我能反应吗？又是天黑了以后，在极光在整个铺满了我们的头顶，红的、紫的、绿的，已经仿佛看到了绿色的极光洒在了你的头上，是多么的美丽。我一边睡树林，拿不在我头上。你一会儿外边看极光去吧。现在呢，我们这儿马上就要走完最后的这一段，在这个山脉里面穿越的这个路段。那么，当我们再从前面翻过这个山口以后啊，我们就要进入什么呢？就是入海口以后的这个三角洲。什么入海口？就是北冰洋的入海口。那么离我们今天的目的地因纽维克也是非常非常近了。这个入海口的三角洲地带呢，最典型的特征就是河流特别的密集了。不过也不知道是当地人为了节约成本，还是出于什么原因，在这儿啊过河是没有桥的，而是直接从这个冰面上开过去。停下，郑哥，停下。哦，我看到了，前面是要过河了是吧？这儿现在写着是 ice crossing。是的，这就是咱们要过的这个河啊。这个夏天它是需要用轮船来摆渡的，但是现在咱们这是为什么咱们要选择在这个极夜的这个季节来穿越，就是因为这个河水能够冻上，咱们就可以踏踏实实的从河上面直接开过去。看到了，看到了，行，走吧。那基本上这就跟走一个普通的公路没有什么区别了。看到地面上的这个冰吗？已经露出来了。看见右前方了吗？那个就是这个渡轮，这个运车的渡轮，现在已经给搁到岸上了。没错。走，继续前进。由于纬度呢又高了3度，所以呢大概在下午3点多的时候就又进入到黑天了。不过呢大家也很快就要到达目的地了，车头前方呢就是 Dempster Highway 的尽头了， in Newark。 还有几公里啊，我们就把 Dempster Highway 就全部走完了。另外一个就是我们现在已经时过了168度了啊。 OK。刚才我们是在这个加拿大，现在在这个 Dawson City 了，然后这儿几乎你看到了吗？就像一个当时电影那个叫蜡像馆那么一个镇子，根本没有人。这应该算是加拿大非常偏僻的一个非常偏僻的。但是你受了，我说谁的车停我车旁边，我一看上面有中国字，岳老师，哇，你知道是谁停吗？就是我们东晨，玩命的揉啊！我还说为什么那么宽的地儿不停，为什么不要停在这儿呢？原来是，这是原来这样，这是后来啊，就是刚才最开始的时候呢，因为
张老师这辆车呢，我没注意，太本土化了，我还以为我一看还挂一警灯，我说不对，我是施工车辆进去了。然后呢，梁姐呢就给我发了一微信，说你们在哪儿哪儿的吗？不是，就给我拍了一张照片，我就这儿都能碰上熟人，人生何处不相逢。然后最关键的是，明儿我们有可能还住一地儿，但那地儿啊就一间旅馆，然后七八间房，你先明儿打去吧，看谁先到谁先住。对，这得标着去。